贯彻忍让原则，破财求平安。上级觉得指挥官过于软弱的政策，可能让塔利班有机会进行物资补给，所以罢免了他。原定7月6号关闭哨所，但是赶上阿富汗大选被推迟到了10月6号。士兵还是日常无味的巡逻和抱怨，给家里人打电话，似乎所有人都到了崩溃的边缘。直到时间来到10月3号早晨，一个阿富汗民兵跑进哨所，告诉美军，塔利班好几百人向这里冲了过来。但是这样的话他在之前就说过多次，根本没人把他说的话当回事。可当士兵拿望远镜观察以后，发现漫山遍野的塔利班向他们冲来，还没等反应过来，一发炮弹就砸了过来。巨大的声响唤醒了还在沉睡的士兵，这是一个免费的较早服务，正式开启了他们地狱的一天。这次塔利班来势汹汹，火力异常凶猛，开机枪的美军被一枪爆头，一时间哨所的各个角落都